整个山就炸了，我不知道他们还活不活着。轰的一声，梁县城也死了。他们就是为了我，领着要跑回来给大家报个信儿，我就跑啊跑啊跑啊，我终于跑回来了。九哥让我跟一萍姐说，只要她能活着回来，一定让她知道，让她明白，她会不会后悔，会不会后悔。龙王，他们在哪里？他们到底在哪里？他听不见了，他已经被炸脓了。快去救大家！我们一定会胜利的，一定会胜利的。龙王，龙王，龙王！薛团长，一萍同志，你怎么还没有休息啊？我睡不着。龙娃已经安葬好了。我想到他之前说，他们的电报机坏了，所以在最关键的时刻没有跟我们联系上。真是难为他们了。可是我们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这是同志们的手书，你看看吧。报告，进来。首长，季龙同志，龙娃的后事儿都处理妥当了吗？处理妥当了，请首长放心。龙娃带回的消息，再一次证明了小队为了拖住敌人，才陷入危险的。季总，你有什么建议吗？我和一萍同志商量了一下，觉得是不是应该派人前去营救呢？季东同志，现在大部队正在过江，派兵去救援十分危险，你知不知道？哎，季总座，我们一起商量一个办法吧。你们看这个聂九进入红军队伍才几天啊，不是出现这个问题就是那个问题的。老孙，不能用老眼光去看待自己的同志们。再说了，
小队出问题，是聂九造成的吗？正相反，敌人追上来，是他们的小队拖住了敌人的后腿。老罗啊，这个我要提醒你，我们现在是联系不上他们，可是派兵救援，万一暴露了我们大部队的位置和行动目的，怎么办？我们这不是商量才刚刚开始吗？你不要太消极。这不是消极不消极的问题，我说的都是实际情况。这么大的事儿，我认为还是等老曾回来汇总情报之后，落水敌情再说。老孙，难道眼看着我们自己的同志陷入危险，就这么不管不顾放弃了吗？这不是放弃不放弃的问题，这是有没有大局观的问题。你现在，聂九和春生，他们的小队也联系不上。如果现在这个时候贸然出兵，很有可能会暴露我们大部队的行军方向。这样，你加紧联系，我再看看老曾他们那边有没有什么消息。就这样吧。是。报告长官，山顶没有发现任何共匪踪迹。什么？没有？我就不相信这几个人能飞了。给我继续搜。是。大哥，我们好像出来了。是啊，多亏聂九兄弟带的路。等等，我先上去看看。跟上，小心啊！好，来，我就说嘛，我们红军到关键时刻总能化险为夷，这不又重见天日了。这个地方不能久待，咱们赶紧找个地方再避一避。好，大哥，前面有个村子，要不咱们去那儿歇歇脚？不能进村子。是，绝对不能进村子。现在敌人正在搜山，万一又把我们堵住怎么办？前面有个破庙，咱们去破庙避一避。好，可以。大家去前面的破庙避一避。走。哎，总营长，我有一件事和你说，我孟来哥还在山上呢，我们得想办法去救他去，他太危险了。好，这样，咱们先到庙里把同志们安顿好，然后再想办法。那你说的，走吧，先过去。走。走吧，快点。走。大姐快！来，元芳，坚持住啊，小心啊！陈静同志，抓紧查看一下伤员的情况。是，村长。快点！全海、石泉，你们守住庙门，负责警戒。是。扛得住吗？扛是扛得住，扛不住也得扛。陈静同志，里边怎么样？总营长，药品都用完了，该换的药也都没法换，怎么办啊？
同志们，大家这次死里逃生，算是闯过了鬼门关。可是不要松懈，一定要打起精神来。只要打起精神，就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。好好休息。要喝水是吗？我去打水。来福，坚持住。怎么样？舒服点了吗？我没事，好了。陈静姐，她的身上特别凉，现在怎么办啊？他的伤口可能发炎了，身子也太凉了，需要保暖。好，我去生火。不能生火，生火会有烟，我们会暴露。可是现在不给他取暖的话，他的伤口就会更加严重，到时候就晚了。孙营长，我求求你，我去生一点小火，我就够烧点水，给他擦身上还不行吗？不能生。那你说现在怎么办呀？华良，别生火，要是把敌人引过来，大家就都危险了。全海，石泉，喝点水吧。喝点吧。来，慢点，慢点。完了。这下彻底完了！你说狗来福都这样了，我水都喝不进去了。敌人像疯狗似的撵我们，国民党又是枪又是炮的，我这回死定了。老刘啊，别这么悲观。这国民党有什么可怕的？记住了，我们是红军，啊！孙营长。我们是不是分开走比较好？不行，不能分开，一起走，方便照顾我们受伤的同志。哎，也不晓得这龙娃找到我们主力部队没有？张叔，你说那大部队会来解救我们吗？肯定会，因为我们红军亲如兄弟，组织上绝对不会丢下我们的。放心啊。马亮，别哭了，出去跟我警戒，替一下全海和石泉。走。哦。张叔，你看好他啊。一平，首先我想说的是，不管这几年我们经历了多少误会和风雨，我依然爱着你，初心未改。听上去很俗，但我知道这是唯一的事实。3年前逃婚，那是为了给父母报仇。那时候觉得，如果是为了你好，就不能把一切都告诉你。后来发现我错了，因为逃避让问题更复杂。作为一名红军，必当是勇敢的。面对爱情的时候，也应该是这样。我要做一个勇敢的战士，就像现在，即使面对着重重敌人，也不能逃避一样。一平，深爱着你，让我即使身处枪林弹雨，也毫不畏惧。一平，感谢你能让我用心爱着你，在我心里深深爱着你。九哥，九哥，九哥，为什么要这样？我喜欢上别人了。你撒谎！我喜欢别人有什么可撒谎的？你回去吧，你再找个比我更好的。你骗我！我根本就不相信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你把我忘了吧，行吗？你就是个混蛋！
就当我是个混蛋。你也不用太难过，他们一定会没有事的。只要一有他们的消息，我们马上就去营救。现在，我们只能等待。报告，是薛团长吗？是我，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是2局的，刚才那个特殊电波又有了新的反应，敌人正在茶花寨附近伏击我军的一支小队。曾局长担心是左营长他们，所以让我前来马上报告。茶花寨是。怎么找不到？这个地方确实很少有人知道。曾局长之所以让我来，是因为我是本地人，可以给你们带路。这个地方大概在这个地方。茶花寨，应该就是他们。他们还活着，太好了。对了，你赶紧去告诉沈一平同志，我们现在就去请示上级，赶紧去增援他们。是。现在敌人那个特殊频段又有动向，我们监听到，他们在茶花寨附近伏击了一支我军的小队。茶花寨怎么会有我们的人？侦察小队来回穿梭运动，这个都不好说。老曾，你匆匆忙忙赶回来，是不是不能确定到底是咱们哪一支小队在茶花寨受到敌人的攻击？我现在怀疑，他们伏击的是左春生同志的小队。报告。各位首长，我刚才查了一下地图，根据龙马赶过来的脚程计算，应该是聂九跟左春生他们。这个消息已经得到确定，那你赶紧通知沈一鸣同志。我已经告诉他了。那你们准备好就出发吧。是。哎，等一下，现在敌人离我们这么近，随时都有可能打过来。这个时候，怎么可以派人出去呢？如果没有侦察小队，我们早就被国民党中央军给围堵上了。任何一名自己的同志，我们都不能丢下。老陆，既然你这么坚持，那万一出了问题怎么办？谁来负责啊？这个责任，当然是我来负。季头啊，你和一平同志准备一下吧。是。好吧，给春生同志他们那个小队是不是留一条船呢？我觉得不妥，只是一个小分队。敌人很难知道我军的动向。如果留下一条船，不是摆明了给敌人指明了方向吗？老孙，你这是草木皆兵。你想想，小队一旦过了江，敌人的围追堵截，那就已经失效。大部队早已跳出了敌人的包围圈。我们现在只能顾着大部队几万同志的安危，不能出现任何的冒险行为呀。这不是什么冒险行为，小队引着国民党中央军到处跑，这正是为了迷惑敌人。小分队的任务就是转移敌人的视线，收集情报。小分队如果能继续为大部队安全转移创造条件，他们就成功了。小分队如果没有成功的话，我们能在这儿吗？我们现在有条件营救，就要马上行动。聂九同志是云南本地人，他对这里的地形比较熟悉，他一定有办法追上大部队的。
快点，速度快点！一平同志，不要着急，一定会没事的。快点！电台的大功率二极管彻底坏了，这个发现让邹熙仁大吃一惊。上路之前，他检查过，一切都是好好的，而且二极管一般并不容易受损，哪怕是行军路上的磕碰和撞击，也不至于损坏到这种程度。零件上的断口很整齐，这不仅可以确定是人为造成的，并且此人一定是个精于无线电技术的高手，才可能知晓二极管的重要性。而对方偏偏选在这个节骨眼上动手，目的就是要阻止小分队和组织联系，以此拖延大部队渡江时间。邹熙仁将整件事情又从头到尾仔细地想了一遍。电报机他几乎从不离身，难道说队伍里有内奸？他妈的，聂九难道能插上翅膀飞上天吗？说，聂九藏哪儿了？不是一起的呀，不是一起的。长官，我们真不是一起的。你看我们穿的这样，怎么可能跟红军是一起的呢？我跟您说实话，你就把我放了吧。我们两个人是唱白事的。唱白事啊。真唱白事你糊弄鬼呢？唱白事的穿军靴。好啊，你给我听好了，如果找不到聂九，你就等着给你自己唱白事吧！啊！司令，找到了，司令，司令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在那边那条小路上发现了共匪的踪迹。好好唱白事啊！你还信这个？你这话怎么讲？信他能救命？你觉得谁能救啊？自己救自己的命，谁也甭信。司令，您看，那边有一个破庙，估计他们就藏在里面。马上给秦始作发报，就说我部发现赤匪阻击部队，把破庙给我围了，别让他们跑了。是，属下就去办。走，跟我走。驾。别着急啊，马上就能见到你的兄弟了，高兴吗？走吧。新任同志，
烈酒兄弟，喝点水吧。不用，多谢。你给其他人吧。啊。小张同志，哎，怎么了？来，我跟你说点事儿。那天我着急解手，是不是让你看着发报机来着？对，是我。有没有其他人接近过？就我一个人。哦，对了，咱们队里的卫生员同志跟我一块聊天来着，他还给了我一点吃的。其他就没有别人了呀。陈静。对，是他。哎，小张，哦，今天的事情不要跟任何人说。我知道了。咱被包围了，快去把所有门封死！快！不是把自己闷在里边了吗？现在出去也是死，咱们这么多伤员，能顶1分钟是1分钟吧？检查武器弹药，快查武器弹药！要不，营长，你给我留2个手榴弹，我先顶住他们，你们不用管我。不行，你以为你自己能顶多长时间？要走一起走。九儿，我的亲侄子，我是你三叔，你别藏了，我知道你就躲在这个破庙里。司令，您跟他废什么话呀？直接一把火把这破庙给点了，就跟当年在压脚坝时一样。我说小九儿，我这样轻声细气、好言好语的跟你讲话，你别以为是你叔我怕了你了。我数3声，你要是再不出来，我可就对你不客气了。1、2。聂九，我知道这会儿出去是白白送死。3。好，你跟你老子一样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来人呐！把人给我带上来！带上来！进来！快！快点！快点！快！大哥，快救我们！大哥，大哥，快救救我们呀！大哥，别这么叫我！大哥，大哥是孟来哥他们，咱们不能看而不救啊！谁都不要动！大哥，不能眼睁睁看他们被敌人给杀死啊！问问他们，都叫什么名字？问你呢，他叫什么名字？说话！问你呢？什么意思？我
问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木管。他妈的，大点声！大点声，会不会？他叫木管。收了！问问他叫什么名字？兄弟，问你呢，叫什么名字呀？说话！再大点声！我叫郝凤来。小九，听见了吗？他是你的好兄弟郝凤来。大家快点！司令，司令，不好了！我们来了一波红军。多少人？黑压一片，根本看不清。人太多了，我们撤吧，司令。2拨人的枪声，应该是龙娃把消息送到，薛团长带着人来救咱们了。兄弟们，一会儿跟我一起冲出去，这是唯一救人的机会，咱们前后夹击，把他们彻底灭在这儿。酒，快！
枪的呢？有本交到兵出来，像龟孙子一样躲着算什么？爷爷我不上当，你不是号称是神枪手吗？有本事过来杀爷爷呀！打死你！你等着老子扒你张狗皮！弟兄们，给我杀了聂九这小兔崽子！不管是死的活的，通通上大洋！100块，给我打！你没事吧？一萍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寻找定方隐蔽，快走！给老子拦住他！站住！叶九，叶九，别追了！老子就要杀这个畜生！你冲！叶九！雪宝，你就饶了我！小心！团长，薛团长。